叔叔，我同学又给我一个铁疙瘩，我要它也没啥用，你帮我看看当破烂卖能卖多少钱？这哪是什么铁疙瘩？你不要看它外面这锈迹斑斑的，这可是正儿八经的50两银锭，和你上次拿过来那个差不了多少。我同学说以前有个收破烂的，好像就是给10多块钱，他钱给的太少了，也没卖，就送给我了。给10来块钱那是收破烂把它当铁块按斤称了。你像那种民国用铅锡做出来的老假元宝，现在也就值100-200块钱，更何况你这种字口全身打的呢？你看还是道光年间的锭子，字口品相又这么好，你同学肯定是拿家里的。这个还真不是他拿他家里的，据我听他说，他好像是用一辆滑板车换的，跟他大院里邻居家孩子换的。无论你同学在哪里来的，你作为你们这个年龄的孩子啊，都不适合玩这种大个的银锭。你天天装书包里，第一个沉，万一不小心再砸着脚了，那就得不偿失。另外啊，像这种50两的银锭也不适合拿来拿去，你不小心磕着摔着了，它就折价了。我也不是傻乎乎的背着它去上学，有时候学习累了，拿出来给大家欣赏欣赏也有意思。看来你这种思想，这个观念还挺超前啊。可惜就是你欣赏欣赏容易露富，让那些心怀歹念的坏人看到，万一趁你不备给你拿走了咋办啊？毕竟这个东西归根结底它不属于你，弄丢了你这不是给爸爸妈妈找个大事吗？能找啥大事啊？刚才我不是告诉你了吗？人家收破烂的只给10块钱而已，又不是收几百。几百你还真买不来，收破烂的他不识货，给你10块钱那是忽悠你啥都不懂啊！因为你这个50两的材质是银的，这1800多克的重量，咱说句不好听的，你就是卖破烂卖银子的话，现在最低也能值个1万多了。乖乖嘞，1万多的话，那可是真值钱啊！我同学也不知道价值，不然的话他也不会要别人的。可被你说着了，像你们这么大年龄啊，根本就不能随便拿家里大人的东西，尤其是像你们不认识古董的。你看你拿过来的这个银锭，上面写的很清楚，道光年月，这就是清朝道光皇帝那时候发行的商定，文水县，这个是山西境内，甚至连工匠师傅的名字你看刻的都有。而且银锭的贵贱主要是看它的这个字口的，你这个字口没什么磨损，立体感十足，两边的这个翅膀你看也非常的匀称，底部蜂窝这看着都非常的自然，因为它是冷水浇筑，这下面甚至还有这个大的流银线，虽说定面有流通痕迹，但是丝毫不影响它的价值。因为我们平时常见的这个锭子啊，大多数都是光绪年间的，而道光在位时间又不长，所以流传下来的这个50两是少之又少。我就按你这个状态给你估吧，现在估计没有个45万你还真买不来。10几万，你这是越估越高了。就以我每年攒1000亿的压岁钱来算，我得攒100多年了。你这账算的没毛病，一年存1000，你确实得存100多年。可关键是人的寿命啊也没那么长，反正就是换成100的那个小红鱼的话，恐怕这个14-15万得14摞这个钱，那比你那个学习的书还得重。反正我也没见过那么多钱，不过老师说过不是自己的东西不能要，我是真不知道会这么值钱。以前你确实不知道价值，可以随便的拿着玩，现在你既然知道价值了，你这可得啊一定轻拿轻放，别摔着了，别磕着了，有时候啊你这个一不小心就使它破相，就折价了，到时候反悔就来不及了。我建议你啊赶紧把这个银锭给你同学还回去。必须的，我立刻马上现在就去找他，必须完璧归赵，谢谢老板的鉴定啊！没事没事，拿回去吧，轻一点啊。来，老板你看我这啊，俺朋友借我2000块钱吗？不是啊，他这个人比较小气，开挖掘机的上次挖到一堆这起火了，看是不是白金的？哎呀，你这朋友可不小气啊，这出手还是蛮大方的。我先给你数一下数量，整整是13根，这绝对不是白金。因为这个白金啊，颜色不可能这么亮。我们来听一下它的声音，这听起来比较实。如果这是白金的话，比重不会有这么轻。欠你2000块钱，也不至于把这些东西给你啊。你不知道，他这个人抠得很。他平时挣的工资都交给他媳妇儿了。手里边零花钱基本上都是借的。那借钱这个事儿，基本上都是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
按理说2000块钱也不多，他开挖掘机一个月咋着也得1-2万，稍微抠点钱下来也能把你的钱还上。再说了，这些东西你连是啥都不认识，你说吃亏赚便宜这事该咋弄呢？所以我今个不是老板来鉴定鉴定吗？拿回家之后咱家里边人都说是铝类。如果真是铝类，那我不是赔大发了吗？首先给你吃个定心丸哈，你这不可能是铝。第一啊，铝条的话，它的比重比较轻，说实话，托在手里边没有这样的质感。第二，铝的熔点比较低，它在完全融化之后啊，冷却的时候没有这么白，颜色应该是呈灰白色，所以这个颜色也不对。所以不是铝我都放心了。俺家里边人不认识也很正常。那是。说实话，我看着有点像白金，有可能是挖的，拿个大地主对。我感觉要发财了，这。如果真是白金的话，这些东西你也不能要了。是白金，它的价值都高了。它挖出来的东西啊，本来就不属于它自己。这还好不是白金，白金比重啊要比这沉。你这10几根的话，我感觉大概得有7、8斤。要是白金得有7、8斤。我现在脱大概也就4、5斤的样子。白金颜色它发乌发暗，可不是这么刺眼的颜色。我这感觉东西啊，这应该是银子。银子，对那银子的话，这多点一斤，他欠我那2000块钱，我会不会吃亏？银子的重量通常都是按克来算的，现在1克也就是5块大几，1斤的话折合下来3000了吧？你这4、5斤算下来差不多过万了。对于欠你2000块钱来说的话，那相当于你这是捡个大漏。老板，我咋感觉这是给过去的股东你按银子给我算，是不是太亏了？有没有可能价值几十万呢？哎呀，跟你说句实话吧，你这不是价值几十万的东西。如果真值几十万的话，他挖掘机挖出来的东西你也不能要。只要是地下挖出来的东西，都得上交给国家。为什么说你这不是股东呢？第一，你看器型，过去的银砖啊，它没有这样的，这一看就是个人把银子融化之后做出来的条形。第二，我看这也不是挖出来的，这个因为银子啊，它比较容易氧化，在潮湿的环境下，它肯定变色。你拿出来了，你看这都是明光光的，这一看都是最近几年才出炉的。如果真是过去古董的话，首先它的价值绝对是高于人家的，因为无论怎么样吧，反正对于你来说绝对不吃亏。2000块钱上哪买这几斤重的银子？你分析的可对，老板，我感觉，就是有一点我还不明白这些东西我能不能要？别回来我卖了以后，我朋友又说值多少钱，别叫我赔就行了。哎呀，这个东西能不能要？我只能说需要你跟那朋友当面对质。第一啊，把他这个银条的这个来历搞清楚。第二，咱作为朋友来讲啊，他以前是借你2000块钱，这些银条我刚才不是给你分析了吗？我认为啊，它价值值1万多。就像这种债务不对等啊，作为朋友，说实话你也不能赚他的便宜，最好啊还还给他，把你那2000块钱老老实实要过来。说实话，现在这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你感觉嘞？是嘞，老板，我感觉你说的太对了听你这一说，胜读10年书。不用客气，谢谢啊。没事，还拿回去还给他吧。走，好。我这个妹妹啊，咋了？给我孙子1万块钱的见面礼，这几天啊叫我气坏了。咋了？这给的太多了，赶紧把这块银元卖了。给孙子1万块钱的见面礼，这是好事啊，你应该高兴啊，高兴还来不及了，你咋管生气了？要我看看啥样的银元？你别提了我妹妹她要仗着她手里边有钱你说这都孙辈了，你说你给那么多钱干什么？真气人。按理说这当姑奶奶啊，给1万的见面礼确实是挺大方的。看来恁妹家里边应该是有矿，还有你的这个传样也不错，典型的微流通 MS63分的好品，壁面你看还带点光，22年传样啊，比这23年传样还算稀少嘞。你这个品相不错，卖了挺可惜嘞。给孙子1万的见面礼，你应该高兴啊，那你为啥要卖这个银元呢？我不卖我也没办法。你说他给我孙子1万的红包这过几天他孙子也该出生了，对，我怎么着也得给他回1万的红包吧。那是的，关键是我也是工薪阶层，这一下凑1万块钱，只能是卖东西了。那是的，这个礼尚往来啊，无论是谁，人家给你随多少钱，按理说你也得给人家回多少钱，这是最起码的规矩啊。再说句不好听的呀，你就是砸锅卖铁，你也得把钱给人家凑齐。何况恁妹妹生个孙子，你高兴还来不及嘞。这今天我看你这话意思，咋能不情愿？不是我不情愿，你根本都不知道是咋回事像我们都是普通人，
我生气的是他给我孙子钱太多了，因为他家里边有钱，不作难，而钱是我儿媳妇收着的，对不对？他没有到我手里边，这他生个孙子这1万块钱不得我出吗？这不是给我出难题吗？是不是？哎，你说的也是，因为我们每个人的家庭条件确实不一样。恁妹妹家里边有钱，她拿出来1万块钱确实不算啥。你像我们普通人啊，凑1万块钱随礼啊，你确实是很难，怪不得你刚才那么生气。再说他给恁孙子的钱你也没落着，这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个银元啊应该是卖你收藏的东西吧？你可说对了，越没钱越是为了这个钱操心。那是也不怕你笑啊，这事儿我妹妹做的是真不对，这让我气的简直没话说。哎呀，那既然你发现这个事儿了，这以后你还得跟恁妹妹商量一下，家里边如果说是有个啥事儿了，这个随礼啊别随恁大就行了。而这个银元啊，可以说是帮了你一个小忙。MS63分的22年传样，可以说是状态还是挺不错的。虽然说入的是公玻璃盒子，你光看这壁面就知道，这种状态啊，就是当初从那个造币厂出来之后就没有在外面流通过，相当于是没有丝毫的磨损，而且这个壁面还带一层淡淡的不锈包浆，保存的非常完好。你看前后壁面这都带光，这一层光啊，它这个光度也非常好。仔细看的话，多少还是有一点逆背。你看逆背虽然说幅度不是太大，状态可以说是非常完美。按这个品相我给你估价的话，现在能给到5000块钱完全没啥问题。5000到5000吧，5000这今年这也得卖给你。那对，如果不卖的话，我可能都得丢人了。那是，估计我妹妹她儿媳妇也得说我。那是嘞，你这幸亏是收藏了有一块银元，如果真没有的话，你都是出去借，对吧？你也得把这个钱给别人凑齐。这话又说回来啊，你看给孩子们的钱你也没落到手，这现在就像你这工薪阶层吧，挣钱也不容易。以后家里边再随个啥礼那个啥，你最好跟恁妹妹商量一下，礼别随恁大。说实话，这问题就迎刃而解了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老板，你算是个明白人。我回去再跟俺妹妹好好的商量一下。对，这以后不管咋弄，这谁糊涂了，还真到我手里边了，是不是？对，现在还好一点，再过个10来年，那每次办个事随1万，那得多累呀，对不对？你不累多少呢？那咋办？你给我算算吧。好。我前2天下一场走过来然后收了有20多斤铁，20，然后回家用吸地儿吸了吸，他竟然都吸不住。你赶紧帮我看看，这是不是白金链？你这想啥嘞？你这废铁收过来的东西，咋可能是白金嘞？看你这东西的造型，像是过去的碎银锭。你看每一块上面，它都有明显的螺旋纹，这背面你看，它都有这个明显的蜂窝气泡。这抓一把大小不一，我这都奇了怪了。这农村啥的人会把这个银子当废铁卖给你？那既然是银块的话，这其他的我也不让你看了反正不是大人。那小伙这看起来都15、16岁吧大概有10来斤我给他100块钱收过来了。整整有10斤的话，你这仅仅只给了100块钱，这确实是价钱不高。这个话又说回来啊，才15、16岁，这也算未成年人啊。先不说这些东西无论是啥吧，你都光看年龄的话，你这都不能要他的东西啊。我觉得我们无论做啥吧，都得讲一些职业道德，所以你这些东西啊，很有可能是他拿家里边的。你说的对，他当然确实是急用钱。话又说回来了，我这也担着风险了10来斤的铁块买回来，我这是赔钱，算是帮他一个忙吧。这和铁是铁不是铁没关系啊，主要是他这个年龄太小。如果你真想帮他的忙，那你直接给他100块钱，完全可以不要他的东西，并不像你这100块钱收回来这10斤碎银子，你这算啥？你这是捡惊天大漏啊！别的咱也不说，我都随便拿出来一个疙瘩，这怎么着也得大几十块钱吧？咱们说做到君子爱财，得取之有道。我是女人，你们男人才成个君子。这一块疙瘩想给我几十块钱，我也不卖嘞，这一定是好歹也是古董啊。你说的很对，这些碎银锭确实是过去的古董。你明知是过去的古董，你还按废铜烂铁收回来，你这是在捡大漏啊！我让专家已经给我估过价了一个也得给我5万块钱，你看亏不亏吧？
5万一个，肯定不亏啊！5万一个不但不亏，比现在的黄金疙瘩都贵。说实话，你这也都20克左右呗，哎。那你们刚才不是说了吗？一个都几十块钱，这俩差别那么大呀？这无论是几十块钱也好，几万一个也好，对你这100块钱买10斤，对吧？这你咋卖？你这不会亏啊？那你给的太少了啊！好歹人家专家也一个给我5万块钱嘞啊！哎呀，给你5万一个，完全是网上那些专家的套路，他们是想取得你的信任，而你的这些碎银块全部都不成型，首先很难卖一个很好的价格。即使是完整的银锭，咱们就按1两的为例吧，现在也就20多块钱一颗，33颗的话也就1800块钱的样子，这何来5万块钱呢？哎呀，我连面都没见过他们，他们应该不会骗我吧？大不了也都是赔点时间，赔点路费呗。这个时间路费啊，也是有成本的。我跟你说一下网上专家的那些套路啊，他们一般就是先取得你的信任，说把这些东西值多少钱，然后让你赶紧过去，到地方就给你现钱。哎，其实这些东西啊，我就给你看过了，也就是一颗也就10来块钱吧。你这碎银子，因为你按1乘2了，对不对？也就20多，有的也都最多50、60一颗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这些东西到地方之后，他会给你拍卖啊、上拍啊、鉴定啊，然后套取你的各种费用，对吧？你这套取你费用的话，对不对？你你不但卖不到钱，而且还得掉进去几千块钱，有的甚至是几万。这话又说回来啊，你这收了人家这年轻人的，他肯定是拿来他家里边来，对不对？我也不建议你去卖，我建议你啊，还赶紧给人家还回去。哎，那100块钱，说实话，哎，你再给他要回来，不都齐了吗？我肯定不会反给回去啊。这好不容易捡个大漏，到时候我得自己去试试去。自己去试试。对呀。试试都试试呗。哎，到时候你上当受骗啊，你可别怪我没劝你。我肯定我不会怨你。好。昨天我在一个老太太那里2000块钱收过来一个带龙的银元。我这上网一查，价格高的不得了啊哥！你还真别说，你这个确实是一块带龙的银元，这个是袁世凯帝王庄一照币，如果对的话，价值确实不可小觑。哥们儿，你是干啥来？我提的就是收破烂来。我这用手一夹，使劲用吹一口气，仔细听，白麦都是银的。所以才给他收过来。哎呀，你这个银元啊，确实是银的。你看这外边形成的都有包浆了。通过银色看的话，并不是太老。一般这种一照币啊，大多数都是民国那时候的产物，在我们个人家里边啊，极其罕见。如果真是家传的话，别人怎么那么便宜卖给你嘞？刚开始他要了可不便宜。我这伶牙俐齿的，见什么人说什么话。几个回合下来就得把花晕了。那是嘞，你这嘴皮子确实挺溜的。好在你买的时间不长，昨天到今天还不到24小时，你这抓紧时间，还给他还回去吧。这老板咋这样呢？这银元好不容易给你拿过来了，在城中8路上买的。你现在让我找谁去？我完全站在你的立场替你考虑了。你想想，你买的这个银元啊，都没在家里边交易，在半道上买的话，这事儿很有蹊跷啊。你说卖东西谁会在半道上卖嘞？还有就是你这一个收破烂的，你对银元它的了解也是一知半解啊。仅凭你吹响听音儿，只能判断这个银元是银子，并不能说明啊它就是过去的老货呀。你说这话多少有点看不起我的意思。没有，我并不生气。我在网上已经问过专家了。他们说一致认为是真币。价值大概在50万左右。这个东西实物都没看到，价值多少钱都给你估出了个差不多，这只能说太不靠谱了。你可能对网上高价估价陷阱不了解，他们这帮人啊，就借助你什么都不懂，以高价的形式啊，趁机来忽悠你的各种鉴定费。就拿你这个银元来说啊，2000的成本价，我说实话，他能忽悠你好几千的鉴定费。只要能帮我卖50万，我再多点钱也无所谓。好歹这也是一块龙洋。哎呀，像你这种心态的人啊，是最容易上当受骗的。我来跟你说一下这块银元啊，它这个是属于一照币。一照币啊，就是在民国那时候啊，我们个人通过想象，联合造币厂做出来的银元，也就是说不属于流通货币。你搁现在来说，发行的目的就是为了收藏。
所以市面上大家都没有见过，加上它也没什么面值，你即使拿出去消费啊，在当时也没人要。所以综合当时这么一个银本位的背景下，一招币它的出销量并不是太大，因为当时很少有人购买，所以你这个一烧类呀，它这个存世量也不是太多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明白了。梁烧的意思就是值钱。对，本身带龙的银元就比较少见。你说的也正好相反。军阀币里边其实有一个原像飞龙，那个版的正面就是一条飞龙，属于袁世凯头像里边最贵的。因为一招币它不比军阀币，因为军阀币啊被大家认可，一招币玩的人不多，再加上你这个银元，我看并不开门，币面各方面压力并不太足，尤其是它这个边齿太软了。其实一招币它也是正规招币厂做出来的东西，千不改万不改，你就是放个几十年也不至于说压力还有褒奖，它是这样的不堪检验啊。说实话，你的鉴定结果，我是各种不服啊。能吹响那都是真银元专家都鉴定了，给我50万，你还说假？你这表示不服气，我也没办法，咱俩也不抬杠。我说假，也没否定它不是银的，只不过各方面看着不倒带而已。跟你说了那么多，其实我是站在你的立场替你考虑的。本身2000块钱都已经打水漂了，你再幻想着去卖几十万，只会让你这个口袋里边的钱越掉越多。东西还是你的，你千万可别为了这块币再多花冤枉钱了。算了，无论你说什么我都不相信你的鉴定结果。我还得找专家老老实卖我的50万元。好吧，慎重啊，兄弟。这一次买房子前有指望了，俺婆婆把她这一块家传洛阳拿出来了，你帮忙看看，值个几十万吧。你这是一块大清玄山的深斑龙，品相状态还可以，这谁告诉你这能值几十万？是俺婆婆说的，好像90几年的时候，有人用房子给她换，她愣是没换，因为这带龙的银元很少见。带龙的龙样比袁大头确实少，我看你这个银元状态还可以吧，字口清晰，花枝龙鳞保存的相对比较完好，全身大老黑的包浆也不错。90几年的时候没给别人换房子，挺可惜的。现在拿这个买房子，明显不行吧？这咋不行哎？这以前都能给别人换房子，这放到现在肯定也能换呀。房子在涨价，这个银元肯定也在涨。你可能没太明白我的意思。虽说大清玄山存世量较少，但是也不至于说能换一套房子，和涨跌没关系。你别忽悠我。俺婆婆都拿这块银元去人家售楼处了，人家也非常乐意给我们换。我感觉你说的不太现实。第一，人家售楼处只负责卖房子，收的可是真金白银的人民币。第二，这个售楼处的不懂银元，他不懂真假。你想想，人家连真假都搞不懂，咋可能给你用黄子换银元呢？即使他懂银元，那更不可能给你换啊。你正好说反，人家售楼处都说了，这块带龙的龙样，换一套房子绰绰有余，建议我们卖了再来买。你看，人家说的很婉转，意思就是他们不懂不要，还是只收现金。不然的话，你今天拿块银元，明天别人拉一群猪，那售楼处变成一伙市场了。那是的，所以我在网上联系了买地的专家，只是他们开价太低了，只给区区30万，这明显和售楼处说的不一样啊，背道而驰啊说的。我觉得你要搞清楚两个问题，售楼处能买一套多房子，那他们只是客套话，不必当真，因为他们本身不懂银元。你在外地找了那个专家给你报价30万，这也不可信。所以我肯定不相信他们，就怕他们报的给我太少了。你能比他多出20万，我立马给你留着。我再跟你说清楚，我给不了你30万，更给不了你多出来的20万。那给不了不行，这好歹这稀少的龙样啊。首先你这个龙样真假完全没问题，这个稀少真谈不上，因为这个大清玄山啊，在晚清后期是当时的主流货币。据官方记载，发行量接近900万枚，一共3个版，深斑、浅斑、阿后点。你这个是深斑龙，你看这个龙尾都已经出晕了，非常明显。深斑龙占大清总发行量的一大部分，加上这100年的回炉重铸、磨损损坏了，你看一半来算的话，现在的存世量也是一个大数字，这是一个点。另外就是在大清系列币里边，最贵的是阿后点。毕竟银元系列讲究的是物以稀为贵，阿后点才过万。再说你这个品相状态，要想贵的话，银元里边当属那种远光币最值钱，因为远光币不好保存，而你的品相在这放着了，字口首先是没任何问题，属于全身的。大清主要是看它的花枝和龙鳞，你可以细看一下龙面，
标准的 AU 级别。好在这个包浆还不错，暂时我给你估价的话，大几千块钱还是有的。我没听错吧？大几千块钱？对，我就是怕那个专家给30万给的太少了，你也不至于只给我几千块钱吧？你看我笑话了吧？看笑话倒是不必，我给你估的是当前的这个行情价，外地专家给你估的呀，应该是想套取你信任的价格，只有你信任他，对吧？能值30万之后，他才有可能有后一步的收取你的鉴定费啊，以及后续建议你上拍啊，反正是找各种理由吧，给你要钱。现在类似于这样的情况可多了，已经有很多人上当，拿着不值钱的东西，听着别人报虚高的价格，最后上当受骗。建议你还是多找别人问问价钱，问问行情。你还问啥呀？这十几年还收恁便宜，没要错价，我错恁多，还是给我吧。那行吧，你再转转。昨天给别人扒房子，在他房顶上，我竟然看见1000块银元，他竟然只给了我36块，太小气了。你给别人拆房子，别人给你工钱算是良心，但是别人给你36块银元，你又嫌少，啥的银元我看看。他不是光给我36块银元等于是他给我30块抵工钱了30块抵6000块钱的工钱，算下来那6块是白送给我的。白送给你6块银元，你这也算是捡大便宜了。人家都说见面分一半只有这6块是不是太小气了？你这多少得学会知足常乐啊！见面分一半那是不可能的。你这些银元，我看这都是一眼开门的，我看基本上都是冤大头居多。你这个品相各方面来说，整体还不错吧？给你6块，你白带6块，这便宜上哪捡去？另外这一块给你算200块钱一个，这30个整体算下来，你这一下子也捡大漏啊！关键是今天他竟然给我打电话，又反悔送给我了，说让我把这些银元再给他送回去，又说准备给我拿1000块钱，相当于用这36块银元换7000块钱。哎呀，别人反悔你这也没办法，谁让这些银元是人家的？所以我来找你看看你这里有没有类似于这样的，我想买36块假的，我给他送回去。你别开玩笑了，我这没有假的。但是话又说回来啊，你这种狸猫换太子的想法很危险。第一，别人昨天拿30块银元给你，属于激情消费，他应该不知道价值。第二，你拿假的去糊弄别人，被别人发现了，脸面何在？往大了说，你这是违法犯罪啊！你这别吓我，一块100-200块钱，也就这点钱的东西，怎么可能值当的犯罪的？再说，昨天都已经答应送给我了，今天又变卦了，你说这人咋能不靠谱嘞？你这话说的太轻巧了，你拿着东西，说实话，你还不想还给人家，人家给你要回来，你又说人家不靠谱。本来说的都是实话，昨天给今天要，这不是瞎扯淡吗？别人要走啊，肯定有他的这个道理。如果这些银元真值100-200一个的话，估计他也不会张口给你要走了。如果真拿一些假的你去糊弄人家，你这种行为可算是违法犯罪。我再次提醒你一下。你也不用忽悠我，我以前多少也懂点很多人都用他们加工那个银手镯了，对，不值啥钱。以前确实是都用银元加工银手镯，但是现在一块银元你可以买几对那个银手镯，你说谁还去拿去加工呢？反正是银子不值钱，我不是想着收藏吗？然后就给他了。哎呀，说实话啊，银子确实是不值钱，银子是银子，银元是银元，两个不同的概念。我这样跟你说吧，你这些银元啊，我给你挨个都看一遍了。首先壁面没有什么大斑，连小斑、值钱的斑都没有。年份的话都是比较常见的3、9、10年，里面偶尔有一块占阳、作阳。这都是咋说啊？这都是一般常见的年份。基本上壁面吧，全是流通过的通货，好就好在这个壁面无伤无戳。虽然说有一些流通痕迹，但是没有特别品相差的。就凭你目前这些状态而言的话，大概一个给你算1000，36块的话也就36000。36000，对。
咦，怪不得他今个给我打电话。我今个给俺儿子搁这开家长会的，给我打电话打的急得很啊，就生怕我不还他似的。哎呀，原来竟然是值那么多钱。这很有可能啊，他昨天也不知道价值，哪回家大家伙一看，或者是有懂行的，立马就有想给你要回去的想法了。他说要回都要回去啊，如果不是我发现，他能会得到那么多的银元吗？毕竟这些银元你看也是从人家老房子里边找出来的，应该是他们祖上留下来的。你心里面也不要有啥想法，老老实实给人家还回去，啥事没有。不行，你如果不要的情况下，那我再去其他地方看看。我都不相信没有一模一样的家嘞。你别干傻事，我跟你说，老老实实把银元还给人家。哎，你给你就要，不给你就白要了。哎，你不用管。你帮我看看这块银元值不值50万？我感觉我被我爸妈忽悠了。我现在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难言。银元能上50万嘞，可都不代表啊，爸妈怎么可能会忽悠你嘞？来，我看你那啥样的银元。我感觉我现在说什么都不行，就这一块破银元，换了我结婚时那50万的彩礼。你这也不是几十万的银元啊，换50万的彩礼确实有点夸张了。一般这种平级银元啊，基本上都有参考价。你这是一块原生态未下水的29年北洋龙，壁面包浆看起来不错，这种带彩的啊非常难得，而且还是一块极厚点儿。听你说有苦难言，又是用银元换50万的彩礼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啊？我是去年结的婚，当时我老公给我下了50万的彩礼，这块银元是我娘家陪送的，结婚时我以为那50万的彩礼还给我老公了，没想到我昨天要用钱的时候，我老公告诉我，那彩礼被我妈克扣了，而且还不让告诉我，我还蒙在鼓里。说实话，50万的彩礼确实不是小数目了。结婚1年，按理说那爸妈应该让你带回来，这个你这还蒙在鼓里，这里面肯定啊有隐情。毕竟那爸妈拿着了，他们不给的话，那老公也没说啥，可见那老公啊他是真好啊。我婆家人都是知书达理的，他们想着爸妈把我养大了也不容易，不给就不给吧。那是。结果昨天我一问俺爸妈，他们不给彩礼还有原因，准备给俺弟结婚用，这让我气得很无语。拿你的彩礼准备跟恁弟弟结婚用，可见恁爸妈真是有想法呀，这典型的重男轻女。说实话，咱们这边彩礼也不高，都是8万8、18万8，你这咋一下子要那么多啊？我妈当时让我要的。我想着结婚之后还让我带回来的，没想到他们自己留下了，而且我现在说什么他们都不给我，还美其名曰这块银元也不便宜，反正我老公他们也不吃亏。既然那爸妈都这样说了，那老公没什么想法，那确实是不吃亏，能把你这么知书达理的人娶回来啊，只要不生气比啥都强。这个银元真假是没啥问题，给你还拿回去吧。老板，你先别急，我今天既然来了，我就想看看它到底值不值几十万，值不了几十万，几万也行啊。确实值不了几十万，几万肯定也值不了，因为你这个29年的北洋龙啊，它就不是上几十万的币种。像这种北洋龙啊，在清朝那会儿啊，它是当时的那个主流货币，可以说是在当时生活的人都有机会接触到这种银元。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它这个发行量比较大，数以亿计吧。之所以你结婚送给你银元啊，就是取它一个寓意，银元吸引银元，寓意着这个婚姻美美满满。而你这个也没啥毛病，但是值不了几万。虽说已经评级入盒，但是给分也不高，XF45分，典型的这个流通货币。你可以看一下，首先它这个好就好在它这个包浆上，它这也算是一块味道币。壁面你看两面，这多多少少还带一点彩，龙鳞啊，包括字口啊，说实话这都没得说了，而且还是一块29年极厚点儿，极厚点儿的存世量，说实话也不是太多。我现在给你估价，就你这个状态的话，能估到4000。才值4000吗？对，这跟闹着玩一样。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儿就是要彩礼，竟然我1分钱都没得到。没事儿，反正都是那亲爸妈他们拿着嘞。这个不管咋说吧，只要你现在过得幸福，比啥都强。这块银元你看咋弄？给你吧，我现在看见他都心烦。看见都心烦。那行，眼不见为净，我等一会儿给你算一下。